世界上最好的药就是阳气，我教你一招补阳气。大便长期不成形，手脚冰凉，腰腿冷痛，尿多尿频，都是阳气不足的表现。大家好，我是刘大夫，这个方子医生很少说，但经常用，需要的朋友先收好了。华佗在《中藏经》里面讲到，人之有生也有阳也，也就是人拥有生命最根本的就是体内运行着阳气，避免身体像地下室一样阴暗潮湿，从而百病丛生。回家路过药店就买一点肉桂，再买点黄芪，都很便宜。肉桂是个厉害的补阳高手，有补火助阳、引火归元、散寒止痛、温通经脉的功效。黄芪既能生阳，又能补气，固表止汗，搭配起来用肉桂3克、黄芪5克煮水喝，就适合阳虚体寒的人。大伙都记下了吗？如果您觉得今天的内容对你有帮助，请不要犹豫，马上按赞订阅，并开启小铃铛，这样就不会错过我的精彩内容。也欢迎您在下方留言，记得将这期影片分享给身边的朋友，让更多人了解这些生活智慧。感谢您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